欢迎回到《师生有约》。是讲到童年回忆，亮哥有没有想到一些让你记忆特别深刻的？其实童年每个人一定是很多回忆啊，一讲到这个啊，一大堆故事在里面。但是我要马上讲的话，其实还有一个遗憾比较多。遗憾怎么说呢？遗憾就是小时候那个时候物资匮乏嘛，小朋友最厉害的是什么呢？什么呢？玩具啊，对不对？如果说的遗憾就是在我小的时候，你知道你拥有什么样的玩具就可以在那个游戏里面担任什么样的职务，是，也就是说当年你做了什么，也就是说你用的玩具，比如说男生喜欢枪嘛，你如果有一把很厉害的枪，你可能就可以做老大，做将军，对不对？可是我只有把木头枪，没有声音的，对，就是老二老三小兵啊。如果只有一把刀就更惨了。但是我觉得不管是什么，大家同伴们一起玩就很快乐了。你小时候肯定不是玩枪的嘛？对，我小时候不玩枪，玩泥巴吗？对，我们都是玩一些煮菜啊，女生的这种玩意，真的是很有趣味。是，但是城市发展很迅速哦，我们很多小时候熟悉的景观都不在了。对，国家艺术理事会呢，就趁着学校的假期举办了装置艺术展，让老居民带着儿孙一起回味七八十年代的玉朗林里。好，先欢迎今天晚上两位嘉宾，欢迎国家艺术理事会艺术与社区拓展经理吴新慈，新慈你好。你好。还有玉朗林里秘史的策展人骆建伟，建伟好。你好。首先问一下新慈，今年举办这个林里秘史的装置艺术哈，什么原因呢？这个玉朗林里秘史啊，是其实我们国家艺术理事会艺放林里的节目之一。那这个艺放林里这个平台其实就在这个上个星期刚刚完结。那主要的目的是希望我们可以通过一系列的艺术节目，比较丰富的精彩的一些艺术节目带到林里和社区，那为了就是希望能增添一些生活的色彩吧，然后也提高一些凝聚力。那么每一期的系列我们都有一个市镇作为焦点，那上几期我们已经去了乌洛、大巴窑、义顺，那这次就来到了玉朗。那有一个市镇的焦点，为了就是希望能给公众去挖掘他们以前还是思考他们对周围的一些环境的一些可能有新的发现还是新的体验，那么也能培养一些归属感吧。那为了提高一些就是艺术的素质吧，那我们也通过不同样化的一些艺术作品，包括有表演啊、展览啊等等，都把它带到林里。那这次我们就有这个违约作品叫做玉朗林里秘史，由垂直潜水艇 Vertical Summary 所呈现的。是，建伟为什么会参加这个玉朗林里秘史的这个展览呢？在这个展览之前，我们平时我这个团队所做的艺术作品呢，不只是在画廊或者美术馆里，因为我们也相信艺术应该跟邻里啊和大众啊要有比较大的联系。然后新加坡艺术理事会就邀请我们设法的做一个策展。然后我们就想，就说好啊，玉朗也行。然后我们就从平时人家谈到玉朗的第一印象会是什么，然后我们怎样的能不能发现一些其他的视角还是别的维度来看这个区域的这个镇。所以你在策划的时候，整个灵感的来还是策划的这个过程当中，是什么样刺激到你有目前这个结局？好。第一要有一些个人的体验和经验，要对那个地方本身要有一些记忆啊，这个是在一个很个人的阶层的个人的范围里面。另外的，我们也可以做一些一些考察，然后比如说那个认识多一点关于玉朗的历史。所以在那一部分呢，我们也发掘了有很多。好像我之前说的关于玉朗为一个比如说工业区，这个是人家会提起的，可是其实那个地方也是一个居住的地方，而且在新加坡六七十年代发展的时候，有很多东西其实在玉朗先发展出来的，比如说露天戏院，还有第一个小贩中心也是在玉朗的。对，是。那我们讲到工业区，我知道有一个烟囱的装置，可以跟我们多加介绍吗？
那其实它就叫英文名叫 Wind Chamber， 是由一个艺术家叫林旭义先生所打造出来的一个艺术作品。嗯，那其实我们一想到玉郎，说建伟所说的，大家都会想到是一个发展工业区吧。但是有一个机构非常对玉郎来说非常有特点，就是 JTC 玉郎集团。嗯，它不只是影响到了玉郎的开发和工业的发展，也是对我们全国来说也算是蛮有影响力的。那么这个艺术作品呢，它的外貌其实很就像一个抽风箱，然后它的外貌也是想到一个 JTC 旧图标。嗯，那非常特别。艺术家想表达的就是大自然和工业其实是互补，不是对立的。那么比如说你能一边听到大自然的风声，然后看到他作品上的砖石砖头，然后联想起他以前砖石的一些工业已经是遗忘的一些历史。是，我们看到其中一个作品啊，它有一些字母拼的叫爽爽到玉朗啊。这个为什么会有这样一个讲法呢？这个是我从老一辈那边听来的。然后有些时候这个源自是一个方言，然后我就发觉有一些年轻人懂，有些年轻人不懂，然后我们就觉得用语言有时也跟视觉很有关系的，就像诗也跟绘画也有关系，那样子的一个出发点。然后我们就觉得这个形容词本身应该刻在很大众的记忆里面，因为是一个口述比较多过写出来的一个形容词。是。当然你在跟他们做一些聊天，做一些就是考察的时候，你有发现他们其实对这个地方最记忆深刻的有哪些吗？就是除了这样子的一个讲法之外，那比如说我跟那些我策展的时候的那些艺术家，他们就会说到玉郎，比如说不只是一个工业区，还有很多花园。我们以前说中国花园、日本花园，这些。所以那个地方本身，工业和大自然，好像他说的是互补的，而不是相对的。就是有一个御花园，对吧？对，是。其实这刚才你讲了这个工业烟囱啊，还有一个作品是露天电影院。对，它的名称就叫 Drive， 由李玉一个艺术家所打造出来的一个作品。那其实它非常有趣，它是一个旧汽车，可是它很多色彩。那你一看到的时候，尤其是小孩，他们都非常有趣。然后为什么会有做这个？这个概念是来自于70和80年代，我们本地就有一个唯一的露天汽车影院。那么可能是前一辈吧，他们对这个地方应该是有深刻的印象，而且就在玉郎。那么用这个概念，我们就把它这个作品呈现出来，然后想一边去欣赏艺术，当他们也可能回顾他们在那里有一些美丽的回忆吧。就你所说，我们现在听到的一些作品都是让大家这个看到全新的艺术作品，同时还可以回忆一下以前啊，比如说长辈跟小朋友讲以前怎样怎样的。那最后有一个叫立方体，这跟以前有什么关系呢？立方体就是杨子强的，是吧？OK。它其实是一个，它是一个说成是一个玉，然后它就是一个很大块的，它就说是一个蓝色的，然后它有不同的高度，但每个人站起来的时候是一个互动的一个作品吧。然后你站上去后，就是不同的高度，每个人就呈现成一个平等的一个感觉，就是每个人都是平等的，代表的意思。就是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个是立方体。对啊，还可以跟这个作品直接就可以站的是吧？对，其实差不多十个人都可以站上去，然后你发现到，拍照上面也是蛮好看的。对，包括刚才我们讲到这个露天影院，其实也可以试一试，摸一摸，坐一坐是吧？对，这个作品还不错，还可以有互动。然后前几个星期，其实我们也就播了一个电影嘛，就很像回顾那以前的感觉。对，所以那个艺术家本身也。用了这个戏票。这是以前的戏票，就像以前的，可是跟比一进场就可以拿到这个戏票，而且是不用钱。高一点可以给镜头看一下，拿一下啊。就去在那个展品的附近可以索取到这样的戏票。哇，这个好复古啊！这个是比较用心的东西哈。听说以前就是看电影都很便宜，5毛钱是吧？我的时代已经没那么便宜。没那么便宜。在整个这个活动当中，还有哪些适合学生们一起参与的？比如Syndicate 他们的那个花园本身就会叫很多公众人一起种植
一些花和的类型的东西，就是有一些互动的一些游戏让学生可以参与。对，是不是还有对话会是吧？对，对话会是对话怎么样的形式，怎么对话？在第一阶段那个对话呢是那个邻里和艺术家一起做一些东西，然后在一月份的呢是一些演讲会。哦，还有一些演讲会。对，演讲会大概会包括是不会只是怀旧吧？大概会是一些是艺术方面的内容吗？还是艺术方面的内容，还有怎么用艺术来讲历史啊，叙述历史，怎样用艺术来叙述历史，是跟一些比如说。比如说历史学家谈历史是一种不一样的方式。是，我觉得很有趣，就是从我们现在的新的视角了解过去以前的人他们怎么生活，他们的经历。对，好，非常谢谢两位的分享。谢谢两位。玉郎邻里秘史的展览从即日起一直到明年的1月28日在玉郎区域图书馆旁的草地举行。那今天的节目也到了尾声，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也欢迎您浏览八频道新闻及时事节目网站以及我们师承有约的面部网页观看网络视频。师承有约，明天再会。再会。更多精彩视频，请到 channel8news.sg 观赏。下载 Toggle App 免费观赏更多精彩节目。